大家好，为各位介绍的主题是 TFT LCD 显示软体工具 HT32 GUI Builder HT32F49395。透过此项软体与完整的硬体支援，让开发者可以更快、更有效率地完成 HT32 图形使用者界面应用开发。简报主要分成4个部分。首先，产品市场，从市场规模与应用场景，说明为何需要 GUI 图形库，以及介绍工具所整合的 LVGL 图形库与 HT32 IC 选型。接着，介绍 HT32 GUI Builder， 包括简介、功能特色、开发套件与流程，以及内建的范例资源。然后，进入总结，从竞争比较与优势及推广方向来收敛重点。最后是技术支援，提供后续导入时的协助窗口。产品市场规模上，根据 DataBridge 的市场研究报告指出，全球嵌入式显示市场持续成长，从2024年约 235.4 亿美元，成长到2032年预估达 423.3 亿美元，2025到2032年复合成长率约 7.61%。主要动能来自智慧装置、仪表、工控控制等应用的普及，使得显示需求快速上升。此次主要推出 2.8、4.3 以及5寸 TFT LCD， 应用场景可分为彩屏仪表，例如电动车、机车仪表；智慧家电，例如咖啡机、烤箱等；以及工业控制相关小型触控显示应用。核心需求为拥有美观易用、好维护的 UI、多语系支援，以及流畅的画面运行。要满足这些需求，以传统手写程式，不但效率低，维护也很困难。所以我们需要 GUI 图形库，它就像一个工具箱，将控件、画面配置和显示渲染都准备好，让 MCU 也能快速做出一致且好维护的 UI。市面上常见的图形库有 LVGL、TouchGFX、GUIX 和 MWin， 其中 LVGL 的主要优势有 MIT 开源，可免费商用，再加上跨品牌、高弹性等优点，特别适合软体界面整合使用。凭借开源、轻量且跨平台等优势， LVGL 提供了丰富控件、图形效果与可移植性。所以 HT32 GUI Builder 透过内建 LVGL 图形库，让 UI 开发流程可以从画面设计到模拟到产生程式码一气呵成，大幅缩短设计时间。HT32 IC 选型建议 Flash 大于 180K， SRAM 大于 30K， 来提供流畅且完整的应用开发。选择上从中阶的 HT32F52367 256K Flash、32K SRAM 到最高阶的 HT32F49395， 具备 1024K Flash、224K SRAM， 涵盖从基础到进阶开发资源的需求。其中，本次推出的专用开发版主控 MCU 就是 HT32F49395， 搭配 4.3 寸或5寸的触控显示板，适合复杂完整的应用开发。接着介绍 HT32 GUI Builder， 此工具是专为 HT32 MCU 所打造的图形使用者界面开发工具，主要由软体界面内建开源 LVGL 图形库组成，提供直觉式拖放操作，拥有内建模拟器可及时预览效果，丰富的图形控件以及完整硬体与功能支援等特色。内建多种范例提供参考，让 UI 开发快速直觉，大幅缩短设计时间。目前 HT32 GUI Builder 已经在官网发布，提供下载位置 QR Code， 可以自行下载体验。操作界面规划上主要分成5个区块：命令列、控件区、萤幕布局、控件参数配置区，以及讯息显示与资源区。透过清楚的分区设计，让使用者能够快速上手完成画面布局后，透过内建模拟器确认画面效果，一键即可产生程式码。命令列 icon 可以分为3大类别：专案管理、设计操作，以及模拟与程式码产生。从新建专案、画面设计到模拟与输出程式码，对应完整的 UI 开发需求。接下来，我们介绍 HT32 GUI Builder 的设计重点。
此工具核心是要帮助开发者快速完成 UI 设计与部署。主要功能可以总结成5点：提供拖放式编辑器，让使用者能够以所见即所得的方式，直觉拖移 LVGL 控件与调整参数，快速完成界面的布局。提供内建模拟器，在画面编排完成后，透过 Play Icon 能在 PC 上即时模拟，大幅提升设计效率。支援多屏幕开发，可同时建立与切换多个画面，方便依应用功能与情境来规划画面的布局。支援多种色彩格式，提供索引色与 True Color 等色彩转换选择，能有效降低图档空间需求。内建字型转换工具，可透过 Font Icon 生成5种语言字型，方便多语系应用开发。5大功能串联起来，提供完整的 UI 界面设计需求。在开发套件的使用上，提供 Starter Kit 或专用开发版2种选择。整合了 SD 卡、LCD 驱动以及触控控制等相关功能。提供完整的硬体支援，让设计成果能轻松部署到实际硬体，实现高效的硬体界面整合。Starter Kit 可透过扩展版结合 2.8 寸 TFT LCD 模组使用，依据建议资源需求，适用于 HT32F52367、F12365 以及 F12366 Starter Kit。专用开发版则提供更大尺寸的显示与触控支援，可选择5寸或 4.3 寸触控显示板。搭配专用控制板，主控 MCU 采用 HT32F49395，提供高阶、流畅的 UI 应用开发。开发流程也很简单，在 HT32GUI Builder 中，拖移元件与编排画面，透过内建模拟器检视确认画面效果，到一键产出专案和程式码，在开发环境编译后，就可以直接下载到开发版中进行测试。工具中目前内建超过6种范例，并且持续新增中。内建范例使用上，使用者只需要透过4个步骤：点击 Import Icon， 选择范例并指定专案输出资料夹，最后执行 Import Project， 就能快速汇入上手使用。最后，总结比较表对比 HT32GUI Builder 与常见 LVGL 工具。LVGL 官方 Squareline Studio 和 NXP GUI Guider。可以看到 HT32GUI Builder 专为 HT32 MCU 打造，同样具备齐全的标准控件，并持续新增项、meter、list 等进阶控件。整合 FAT、外部 SRAM、Flash 以及支援 True Color 与索引色色彩转换等功能，提供丰富资源，并且持续优化与维护。优势上 HT32GUI Builder 透过与开源 LVGL 图形库深度整合，具备高整合性，让使用者能以所见即所得的方式轻松运用 LVGL 控件完成 UI 画面设计。拥有丰富功能，例如多种色彩格式以及字型转换工具，完整的硬体支援，让开发上从拖放设计、模拟到产生程式码都能一气呵成，大幅提升 UI 设计效率。因此，使用 HT32 MCU 搭配 HT32GUI Builder 软体工具，能让使用者更快速且灵活地打造高品质显示界面。推广方向主要在 2.8 寸、4.3 寸以及5寸的 TFT LCD 产品应用，例如彩屏仪表、智慧家电与工业控制。应用的共通需求就是拥有美观易用、好维护的 UI、多语系支援以及流畅画面运行。这正好展现了 HT32GUI Builder 的设计目的与优势。我们提供全方位的技术支援与专属联系窗口，致力于协助您及时解决使用过程中的各项软硬体难题。以上就是 HT32GUI Builder 显示软体工具的介绍，感谢各位的聆听。